现在正在准备做菜的这位是老板请来的一位00后大厨，每个月的工资在1万块。刚来店里的时候，店里所有的老师傅对他也是相当的不服气，觉得他这么年轻，也没有多少工作经验，为什么工资给这么高？刚好今天有桌客人点了一份拔丝鸡蛋，厨房的老师傅们为了验证一下小伙子的技术到底如何，直接给他拿了3个鸡蛋过来，说是你要能用这3个鸡蛋做出满满的一大份，以后我们都让你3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小伙子是如何操作的。鸡蛋打好，他往里面加了大概有5克的5铝泡打粉，再抓上一把提前泡制好的生粉，然后用筷子给它搅散搅均匀。泡过的淀粉要比干淀粉打得均匀细腻，而且没有面疙瘩。接下来他开始上锅操作，他把锅刷洗干净，然后把锅里的水分烧干。做这道菜的前提一定要把锅来给它烧热，这样呢给它打上一些油润一下。润过的铁锅比较光滑，锅润好之后直接把油倒回油缸，然后把鸡蛋液下入锅中。在摊鸡蛋饼的时候，鸡蛋液稍微留一点点。他摊的这个鸡蛋饼虽然说不是太圆，但是看起来还是比较均匀的。在摊蛋饼的时候一定不能开大火，等到边缘处起来的时候，直接用手把鸡蛋饼全部给它对折一下，这样呢用勺子稍微给它敲一敲，让中间的这个蛋液粘合在一起，就可以拿出来直接放在菜板上进行改刀。在改刀的这个时候呢，把边缘处给它去掉，再给它全部切成1厘米宽左右的条。当然做这道菜也有其他的切法，有切菱形的，也有用模具给它压成圆形的，做法不同，做出来的味道口感也是一样的，当然它的效果做出来肯定有所差距。切完之后直接放在剩下的蛋液里，接着开始上锅，加入适量的干净色拉油，锅里油温升的不要太高，2成左右就可以，一片一片的全都给它放进去，这样呢也是防止粘连。在炸的这个过程中，待会儿呢它抛的也比较好，随着温度慢慢的升高，开始有点飘起来，然后一点一点的开始膨胀。这时候呢用蜜漏稍微给它敲一敲，防止它粘连，而且还可以受热均匀。看到这里，好多师傅都在一旁说，总感觉哪里不对，就是找不到原因。不知道大家在观看的过程当中有没有懂行的朋友，或者是经常吃这道菜的，能不能发现这道菜的问题哪里感觉不对劲？炸到表面金黄酥脆，直接捞出控油备孕，锅留底油，加入1勺白糖。他选择炒糖的方法是用油来炒，因为这样呢速度比较快一些。在炒制的这个过程中，火候一定要保持一个均匀的状态，而且勺子要不停的去推动，防止糖粘锅糊底。这里炒糖的细节我们就粗略的给它过去一下。炒到这种香油色的时候，直接打出来1勺，然后把鸡蛋下入锅中，迅速翻拌均匀，即可出锅装盘。小伙子说，这道菜我用3个鸡蛋做出来了满满的一大份，达到了你们的要求，而且做出来之后颜色金黄，丝拉的也比较多。但是服务员把这道菜端上桌之后呢，客人说这是什么东西？我是要的拔丝鸡蛋，不是要的拔丝油条。到这里大家觉得这道菜到底哪里出现了问题？还是因为客人从来没有吃过这道菜？欢迎在评论区讨论留言。